胃食道逆流也有可能造成夜咳，但是这样的夜咳要先跟寒气湿气引发的夜咳做鉴别诊断，因为它食疗的方向是完全不一样的。在分清楚之后呢，胃食道逆流的夜咳，它就有很明显的症状，就是它平躺的时候就容易咳嗽，中午的时候也会。那是因为它的胃上口关得不够紧，当你平躺的时候，胃酸上逆造成咽喉的刺激，就会造成咳嗽。那这样子的胃食道逆流，常见的体质是它的肠胃对水饮，就是对水的运化不好，就是它一次不能喝太多水，不然就容易会造成肠胃的不舒服。所以这一类的胃食道逆流的夜咳呢，在中医的调理上会着重于在化饮，也就是它肠胃对水气代谢的能力。